Gerard, tape 8, turntable. Clear. That's the parts.这里还有些有的泡，21。 好吧，从这儿看，我这刚清理了一下，然后一会儿再装上去试一试。 这个可以动了，这是一个，这个是一个，这是它的 original。 今天来录这个电唱机 ，Gerard Tape A， 查了一下，应该是60年代六几年，它这个英格兰 ，Made in England。 它有4个 speed， 16、33、45、78，这是跟那些不太一样的地方。它电源出来，然后接到的是这个口，所以正好我这个 receiver 这个口，所以我就把它 插在这个地方，一会儿可以试一下。我应该算是第二个 owner 吧，这是可以。
这么动的。我也不特别会使。应该怎么弄？我好像就听过一次用这个电唱机。为什么？因为东西太多。我录这个也是因为没地儿放了。应该是第二个那吧，它这有还有些东西，当时我买的时候大概其实十五六年前吧。这是它的长针。这还有它的保修。保修单应该是这个吧。这是当时的买的说明书。